觉得夏天就是吃凉笋的季节，最重要的。那到底为什么会很好吃呢？其实是它。我还没来吃呢。然后煮40分钟可以试试。外面的凉粉都超好吃的，可是要怎么做啊？995995。真的，我觉得夏天真的就是吃凉粉的季节，好不好？我教你一个做法，比外面的更好吃。走，来，我们回到现场，欢迎收看小厨师995这个单元。夏天到了，笋子季节到了，笋子要好吃呢，从挑笋子就有差别的。这边尽量呢，绿的越少越好。为什么不要挑到有绿的？为什么？会苦。为什么？因为绿的呢，就是当它那个冒出土之后呢，它如果照到阳光，它行了光合作用，它就会变绿。变绿了之后，它里面的笋子就开始纤维化。笋子怎么煮？准备过冷水，笋子下去，开火，盖盖子。就像先用大火煮滚之后呢，你转小火，然后煮40分钟，可以试试。煮40分钟，之后呢，关火，盖子呢不要打开，焖到它凉。现在呢，甜味就被包在里面，很好吃。我们就从这里下刀，你就这样子呢，把它切下去，再把它翻开，然后把表面这个比较硬的纤维切掉之后，再呢要切是底部。怎么判断？去听声音。来，我们访问一下厨师。哇，怎么样？是这种？哦，老到不像话，怎么那么老？接下来就是切块调酱喽。我们今天调这个酱汁呢，其实它就是台版的日式胡麻酱、红芝麻酱哦。我们就是加水一样，慢慢把它调匀。酱油哈，这是醋、味淋，好，最重要的。其实日式和风胡麻酱到底为什么很好吃？其实它，我还没来吃呢。吃起来那个口感会非常的滑顺，好匀。是一个，笋子很甜，然后像那个这个和风芝麻酱跟我们一般的芝麻酱那种浓郁不一样，它多一个三香味道，然后最后再那个柠檬皮点点的清香透上来 ，very 消暑。夏天笋子现在又便宜，赶快煮来吃，希望大家会喜欢。耶！夏天就是要吃凉笋，但是头上可以不用长笋子吗？哇，魔王！不要以为我不知道是你安排的。